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J 的 DIY 车库。那我们今天呢要 DIY 的影片是如何分解机车总泵。那市面上大部分原厂速可达的总泵都是这种侧推式的总泵，那尺寸大概有分 12.7 毫米和11毫米，主要是这两种尺寸。那拆解方式大同小异。那我们今天呢就用最简单的工具来将机车总泵分解、维修、更换新的活塞还有油封。那机车总泵故障的原因，大部分都是因为里面油道堵塞，或者是活塞上面的两个油封老化造成的内漏或者是坏漏。那我们就针对这个部分来做更换。那我已经确认过三阳、光阳还有三叶3间车厂的 12.7 毫米的活塞组是一模一样，完全通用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叫台湾三叶的原厂的料来做更换维修。那首先我们需要的工具有细头的尖嘴钳，那如果有 C 环的专用夹那会更好。那小型的起子可以勾住 C 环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那首先呢，拿起我们的总泵，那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防尘套。那我们用尖嘴钳稍微轻轻的插入，不用太大力夹，轻轻拉，就可以将这个防尘套拆下来了。那我们就可以放旁边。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 C 环。那我们将 C 环呢移到缺口，像拉杆锁点这个地方。那我们拿出一支可以勾住 C 环的起子或者是棒状物都可以。那我们勾住 C 环的其中一边，往内侧翘，把 C 环的其中一边勾起来。那这边可能会不是非常的好拆，那就是需要花一点时间。那我们拿出我们的尖嘴钳，从侧边夹住 C 环。那我们可以稍微旋转，让 C 环斜着被拉出来。那一样这边可能会不是很好拆，需要花一点力气。更换一些方式来做拆解。那 C 环就这样侧着就可以这样把它拉出来了。拉出来之后 ，C 环可能有一点变形，那我们可以稍微把它往回夹。那新的维修包里面会附上新的 C 环，所以不用担心 C 环被破坏掉。那我们就可以把活塞拖出来了。那我们这边可以比较到，右边是我从光阳 GP 原厂的总泵拆下来的 12.7 毫米的活塞，和这颗是副厂总泵的活塞，那大小是一模一样的。那我也有买了三叶原厂总泵的维修包来做比较，大家可以看图片。那三阳、光阳、三叶3间 12.7 毫米的总泵，内部的活塞油封还有弹簧 C 环、防尘套全部都是相同可以通用的。那因为光阳和三阳据我所知是没有单卖总泵维修包，那我们可以购买三叶的总泵维修包来做更换题，就不用把整颗总泵换掉了。那我们现在开始组装回去。那组装的步骤就是刚刚从拆下来的步骤颠倒回去。我们先将活塞放回去，然后拿出我们的 C 环，然后拿出我们的 C 环，一样缺口朝拉杆的锁点，然后一样斜着稍微放进去，稍微有点角度斜斜放进去。
那拿出我们的尖嘴钳，夹住一边的洞口，把它往下压。那我们可以先斜着让其中一边先到达底下的钩环，然后呢换一点角度，把另外一边也把它压下去。靠腰啊！然后把另外一边也压下去。那记得整圈的 C 环都要到最底下的沟槽里面，才算是安装完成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就完成 C 环的安装了。那再拿起我们的防尘套，一样，这个就这样塞入。那这边有一圈，这边有一个勾住活塞的唇，那就这样子把它套进去。那底下呢，这边还有一圈，我们拿1字起或者是棒状物，把它往下压，戳到定位，戳到沟槽里面，固定好。那这样就完成我们的总泵维修更换。那我们的总泵内部呢，如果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可能会有一些脏污卡在总泵的油道里面，那我们可以趁着我们拆除活塞的时候，把里面总泵的油道用清水清洗干净，把它冲干净，然后里面的油垢或者是油泥把它清掉。那之后呢，我们就等它晾干之后，把活塞装回去，再把总泵锁上车。那这个样子就大功告成了。这样总泵基本上和新车的总泵，和换一个全新的总泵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。那这样的 CP 值是非常的高的。那因为我们没有使用专用的 C 环夹来做拆解 C 环，所以总泵上面可能会有一些拆解时造成的伤痕，而且拆解的时候其实也比较麻烦，没有这么好拆解啊，但是也是能够顺利取下的。那如果有使用正确 C 环夹的方式来做拆解，那拆解的时候是会更加轻松，而且也会能够避免这些伤痕的产生。那各位就自行取舍。那我们今天 DIY 总泵维修更换活塞的部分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喜欢我的影片呢，可以按赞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